他叫郭立维，因为不满同学睡觉打呼噜，他竟然用尖刀把同学残忍的杀害了。杀完之后，他竟然淡定的报警自首，毫无悔意。关键是呢，这两个人还是最好的朋友，这也让我们不禁感慨呀，高学历不代表着高素质，大学生凶残起来那更是毫无人性。这起案子呢发生在2009年，那就在11月13号这一天呢，吉林的警方接到一通报警电话。这打电话的人呢，声音是非常平静，说了：“你们来抓我吧，我在农业大学，我叫郭立维，我刚刚把我的室友杀了。”那警方来到现场之后呢，看到这报警人郭立维那一副文弱书生的样子，当时年仅23岁。他说的就是因为这个室友睡觉打呼噜，我太烦了，我忍不了了，我就捅死他。那究竟是怎样的原因让郭立维挥刀刺向了自己的同窗室友呢？仅仅是因为对方打呼噜这么简单吗？这一切呢，还得从他这个生长环境说起。那郭立维呢，从小出生在一个吉林的比较贫困的家庭里边，父母呢一直打工供着他和姐姐读书。那家里边虽然条件很差，但是郭立维呢在学习上特别用功。那通过努力呢，最终他考上了吉林农业大学。当时的他呢可谓是风光无限在父母眼中呢也是天之骄子。而进入大学之后呢，因为比较管得松，他呢也受这个室友的影响开始玩起游戏来了。郭立维呢为了玩游戏给家里边说了，我得买台电脑，因为学习上呢必须要用电脑。父母呢为了支持孩子东拼西凑的给他买了一部电脑。这电脑到手之后郭立维根本就没有学习，那就是沉浸在网络游戏之中。当时有款游戏特别的火，叫做魔兽世界。那说实在的之前我也是深陷于魔兽世界这款游戏之中为了玩这个游戏买那个点卡，那甚至就是省下饭钱来，少吃一顿饭我也得攒钱玩。怎么说呢，反正每个人呢都有那个阶段，我感觉那和他同样玩游戏的还有同宿舍的几个朋友这里边呢有个叫做赵岩的。他和这赵岩呢平时是关系最好的哥们儿。这大一的时候大家天天玩，特别开心过得呢也是很融洽。但是呢，这郭立维呢就发现赵岩有个小毛病就是赵岩每天睡觉的时候这呼噜打的是震天响那磨牙打嗝加放屁反正是吵他的根本睡不着觉。但是当时呢没什么感觉，因为呢他每天是高强度的玩游戏，这电脑一关早就累得不行了，他也睡得跟死猪似的，所以就无所谓了，也就适应了。但是这玩了1年游戏之后在这个年末考试的时候这郭立维好几科都挂了他也害怕了。这事儿呢，人学校也通知家长了，说你们孩子刚入学的时候挺好的怎么现在成这个样子了？那郭立维呢也感到了压力寻思着不行我家里边条件这么差，我要努力的读书，我以后还要找个好工作呢所以呢他就毅然决然的就不玩游戏了，然后呢把这游戏就卸载了。那其他的同学呢，人家每天是继续玩你不玩了不能妨碍人家玩郭立维呢现在就每天是刻苦的学习学的累了呢想早点休息嘛但是他这一睡觉赵岩呢睡得还跟死猪似的，呼呼呼的就这么打呼噜整的这郭立维呢是根本睡不着觉实在没办法了，爬起来床，然后来到赵岩的床边推一推搡一搡。那赵岩呢是转过身缓不了10分钟那呼噜又打起来了。那这个状态呢让郭立维是极其的烦躁。有一次呢他又被吵得睡不着了，然后呢就来到这赵岩的身边。这一次他发现赵岩那哈喇子流了一枕头那样子挺搞笑的。郭立维呢为了恶搞就拿着手机把赵岩睡觉的样子给录了下来，然后呢就编辑了一下，做了一个比较搞笑的视频，发到他们学校的校园网里边了。很快赵岩呢睡得跟死猪一样的这种视频呢在学校里边就传开了，大家纷纷的嘲笑他。那这件事呢让赵岩觉得非常没面子他就和这个郭立维吵了一架。郭立维当时还觉得呢，我就是跟你开个玩笑嘛，你至于吗？但是人赵岩呢也是要面子说至于吗丢的不是你的人呢，你自己录了你自己看看，哪怕说让咱们宿舍的看看都无所谓，你凭什么给我传到学校里边去？后续赵岩呢就不跟郭立维说话了。那郭立维想着寻思无所谓不处就拉倒呗。赵岩呢是一改常态，之前呢好哥们儿现在呢没事呢就在宿舍里边说点风凉话，比如说呢有些人呢不玩游戏就认为自己能学习好了，学习好个屁就你那脑子能考进大学了，你都烧高香吧你要不就说了没钱玩游戏了吧有些人呢早就忍不住了，那是没钱买点卡了，没钱买装备了这种游戏他也不配玩。包括有时候这打完饭了在宿舍里边吃饭，赵岩又在那说了，哎呦这有些人又吃小青菜了，怎么连个肉都吃不上看饿的这面黄肌瘦的就这样的能毕业吗
说了半天呢，那意思啊就是在冷嘲热讽这个郭立维嘛。人郭立维也不傻，你这是冷嘲热讽嘛啊？两个人啊就是这种状态下呀相处了几个月啊。后来呢，郭立维呢也是忍不住了，又想玩了，手又痒痒了，然后呢又把这游戏啊给下载回来了，又接着玩。这一玩呢，赵岩的话呢就更多了，说了，嘿呦，就某些人玩的游戏那不臭狗屎吗？哎，就你这样的玩，哎，我要是你队友啊，我直接我就下线，我就不玩了，我把我号都删了，丢人现眼的玩意儿。那后来呢，说的越来越难听了，就不是那种冷嘲热讽了，是指桑骂槐了，那直接就是硬怼了，就指着郭立维说了，哎，郭立维，我告诉你啊，就你这种人可以用3个字来形容啊，癞蛤蟆。为什么呀？因为癞蛤蟆爬脚面，它是不咬人恶心人。就你这样的恶心人呢，我劝你赶紧搬出宿舍啊！这个宿舍不欢迎你。郭立维啊，听了这些话，他就越想越生气呀，寻思着，你是个什么东西呀？你让我搬我就搬呀！我不就是录了你个打呼噜的视频，你至于这样没完没了的讽刺我吗？哎，慢慢的，这种郁闷变成了愤怒，愤怒变成了仇恨，仇恨就促使他去买了一把尖刀。他寻思了，你要再敢嘲笑我，我就宰了你。那买好的尖刀，他就藏在了书包里边。那很快，在09年的11月13号这天下午啊，这赵岩呢又给这郭立维起了冲突啊，中间呢2个人推推搡搡，还打了几下，然后被这室友给拉开了。当天晚上，这赵岩呢就正常睡觉了，很快呀就打起呼噜来了。郭立维在床上啊烦躁不安呀，根本睡不着啊。他想了，好，今天咱们就做个了断。你不是损我吗？你不是让我搬出宿舍吗？你想得美！我让你死在这个宿舍，这个宿舍以后谁也别想住了。然后啊，这郭立维就属于是鬼使神差的，从这包里边拿出来那个20多厘米的尖刀，悄悄地摸到了赵岩的跟前。他看着赵岩熟睡的样子，又听见他的呼噜声，所有的愤怒促使他举起了尖刀，然后狠狠地插在了赵岩的胸口上。赵岩呢，当时被疼醒了，啊的一声尖叫，啊，剧烈的挣扎。但是郭立维呢，那刀根本没停下来，哎，接连的又捅了赵岩几刀。赵岩呢，就很快没了反应，鲜血流满了床铺，然后死在了宿舍里边。那当时呢，舍友听见声音之后呢，打开灯一看，也全吓傻了，哎，谁还敢拦呢？但还好吧，这郭立维还算是有点人性啊，他没有对其他的舍友痛下杀手。这看到赵岩已经死透了，这郭立维呢是淡定的给警方拨打了自首电话，就说了，我把同学杀了，你们来抓我吧。而当时打完电话等待警方来的这个过程中呢，郭立维啊还给他姐姐发了个信息啊，信息类似于遗嘱的那些话吧。首先说了，我这个手机呢以后就用不了了，手机呢以后就送给你用，并且说了，姐呀，你一定要保护好我这个游戏账号，不要把它卖了。给姐姐发完信息，又给父母发了2句话，说了，爸妈对不起啊，我杀了人了，我这辈子不能给你们尽孝了，下辈子我会向你们报恩的。最终啊，在2010年3月25号这一天呢，法院宣判了，郭立维是被判处了死刑、缓刑2年执行，并且是需要赔偿赵岩的父母呢27万。赵岩的父母肯定接受不了呢，在这法庭上就大喊了，说了啊，一命还一命，你还我儿子，你这个杀人犯，你凭什么没有被判死刑？但是就是因为郭立维是主动自首的，所以呢才被判了死缓。听到这个宣判结果之后呢，郭立维呢也后悔了，他知道啊自己因为这么一点鸡毛蒜皮的小事犯下了这样的大错。这案件呢，表面上啊，貌似只是一个打呼噜造成的恶劣结果，但是背后它并不是打呼噜这么简单。它也反映出来呀，当代大学生虽然说学的知识啊可以用箩筐装了啊，学富五车，但是他们的内心世界是非常脆弱和敏感的，甚至里边住着一个随时可能被激发出来的恶魔。